future, affirmations, aspirations. I got shit to do, the aftermath of preparation. Good food, good mood, blood in circulation. One step at a time, yeah, that's how you make it. Set a goal you control and the steps you take them. I try to pick one thought, have some concentration. And if I make a mistake, it's called education. I try to do this every day, call it replication. Wake up, today's gonna be a good day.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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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So life ain't easy, yo, I think there's a reason though. Ups and downs, just like every different season, yo. Sometimes I'm high, other times I'm barely breathing, though. I always gotta fight and hide from the demons, yo. Negative thoughts are poison, they rot. Head full of flies, so here come the clouds. They'll never stop unless I can swap all the bad for the good in my head when I'm lost.
的拉丁舞的一个PK 赛的部分的话，在整个选手的素质跟他的一个舞蹈竞技的一个熟悉度的部分的话呢，都高于在一些像成人组的一个选手。好，来现在进场是陈奕宏选手、林立言选手，还有我们的吴奇宏选手跟林立选手，是。他们再来第一首带来的是恰恰恰的演出。好的。那这两队是不是年纪都是相近的这两队应该目前还是我们的青年的选手。青年的选手可以比成人吗？可以的，可以。是。因为他们是往上去跨级，那往上跨级是我们是可以允许他们去做这个挑战。是。在刚才在开播前我们也跟传媒这边再小聊一下我们陈奕宏的学生身份，其实他也是某种程度的一个学霸是。他其实在我们一直在推广是说，在跳舞的当下，其实书是可以边念的，而且他像奕宏选手跟立言选手，他们在读书方面其实也是蛮不错的。是，他们又可以兼顾在课业方面，还有在练舞的时间的掌控。是，这在对于像他们这样成人在比青年组的赛事成人组的赛事其实是相当的厉害。是对我来说嘛，过去人家说玩电动的小孩没出团，结果现在也有玩到世界冠军了对，那我觉得过去的刻板印象并不代表现在适用。对，是。那其实我认为，其实对于跳舞的小孩的时候，我们其实经常听到跳舞的小孩不会变坏。对，而且在他们课余之前，他们还可以把舞蹈跳得成这样。其实我们要给这些场中的选手都一些鼓励。真的，我想多点掌声，少点责骂。对，我在现今的一个社会的风气来讲的话，是很必然的那他这样算是像这两队是不是也是刚接触 PK 赛不久因为我们目前在国内的赛事好像大多还是以职业组和我们的成人组去做一个 PK。那这两队选手可能目前都还是属于我们青年的等级，是，所以在参加 PK 的部分可能是比较少的。对，是。那其实我认为 PK 的赛事又是另外一种的成长，是练习。是，那对于选手的整体的把握度还有舞步的熟练度，其实都是可以让他们提升一个档次。其实当然我们在 PK 赛里面，裁判针对选手的细部的部分的要求就更高了。像在赛帕的一个跟尤老师在整个在赛评来讲，我们也可以就是在透过 PK 赛来收割在跟舞伴的一些默契跟舞蹈的竞技的程度。对，其实 PK 赛更很大的程度会就是体现两个人之间的默契，是因为如何在这个一首跟一首舞之间去做个切换，是其实你不能透过语言，你是马上透过身体或者是你要透过你对音乐的了解，是然后去做个切换，其实对两个人的默契是一大考验，尤其是临场反应部分。好了，那刚才看完我们在场中两队选手的一个竞技之后，成绩即将要揭晓，来恭喜我们的背号4号陈奕宏跟陈立言，这样子差2分左右的一个成绩差距。好，第二组马上就上场了。第二组是我们的44号蓝玉祥、刘静，还有我们的41号黄博威、林佩璇选手。这两队也感觉是来势汹汹这两队选手非常厉害，因为在早上成人组标准舞的赛事也看到他们两队有 PK， 没错，并获得了第2名和第四名的成绩。标准舞，我们看到蓝玉祥选手现在就火力全开了。是，其实他今天是我们成人拉丁舞的夺冠大热门。是。那现在这对选手两个现在在拉丁舞碰面真的是我感觉好像是要拼王的那个感受。是的。今天当然我在相信今天观众眼尖的观众应该有发现今天的这场赛事少了南投的选手。少了我们林永正庄雅琴选手，对，他们一开始在报名的当中，前期他们有报名，但后面因为他们有要出国进修，所以后面他们取消了。哎呀，真是可惜，但也没有关系。其实我们看到场中这两队选手，因为他们可能 PK 的经验次数比较多，所以在整个在舞步的衔接还有整体的熟练度、舞伴的默契度上面，其实跟上一组就会有一个差距。
好了，现在进行到第3首的舞曲。对，现在是进行 drive。哎呦，我觉得发现其实拉丁舞的在场中的一个竞技来讲的话，其实跟标准舞步还是有点不同的哦。而且其实这2队选手都是属于高个儿。对，其实对跳舞来说，其实他们这些选手体力也是一大考验。对。要从白天的赛事到现在，从白天的成人组的决赛好像是在12点半到12点50之间，到现在8点了还要继续在 PK， 是体力真的是一大关键因素啊，真的。好了，那现在我们完成在场中的竞技，你现在所收看的是在刚才在场中竞技的一个精彩回放。成绩正在统计哈，就由我们的计分组这边来做会诊，会诊之后再送给导播这边来公布成绩。到底谁会先出现呢？哎呀，太令人紧张了。所以其实，在整个画面上我觉得我也蛮欢迎所有的观众真的在来到我们积分赛的现场这个你透过画面或者是在现场看那种震撼都完全都不同的。好，来成绩准备出来了。恭喜我们背号44号蓝玉翔跟刘静以46.083又是2个百分点的成绩来获胜。好，下一组的选手进场了。由我们的2号选手陈秉承、卜诗雨，还有我们3号李鼎全、黄嘉怡选手带来的第一首恰恰恰。他们2个队是不是都是10项的是那其实我们早上白天的赛程也有看到他们两队参加我们的成人标准舞的比赛。是秉承在这一年的在场中的表现是有突飞猛进在总统杯的时候就让我觉得有为之一亮的感觉。这2队不仅是在同场竞争，他们也是同教室的选手。哎呦，那到底是谁是师兄，谁是小师弟呢？这让我们拭目以待。真的，大师兄对上小师弟，还是同辈？其实同辈有同辈的竞争，跟这个同教室竞争，其实都会鼓励我们的选手在往上更加的精进。这样就算输的话，也不会有太大的怨气，是这样吗？当然了，我们总会所承办的这样的一个运动单项，其实都很有运动家精神。是，对。但是我觉得他们这2队男生来讲都是偏瘦。对，其实两个男生都还是可以在重量训练或者是一些肌力训练上面去做一点调整。是，因为这样的话，在整体拉丁舞的呈现会更加的好看。是。其实一整天的赛程下来，看到2号跟3号选手，就知道其实他们应该也是蛮累的。对，这也是的。因为他们不只是双人舞的竞赛，他们还有比单人舞对。就有时候就觉得他们真的算是金汉电池的那种身份能量源源不绝用不完的感觉。其实这也是变相的告诉我们这些教练、裁判或者是大家的舞蹈老师，其实技术在提升的方面，体能其实也要跟上。是，因为体能会是在你的决赛的时候影响你发挥的关键。是，这几年我觉得在这几年在舞种这样子服务有时候我自己的感受就是当然我们可以让选手多报好几组来做竞赛可是我这有时候会又要考量到换衣服什么的。我有时候我其实也蛮鼓励，就是蛮建议，就是说依照选手现今的能力跟体力呢，是选择有把握的组别来竞赛。因为我们现在都有积分赛事，是有一个排名。如果可以把你的体力保存好，在你的属于你的年龄层去发挥的话，
你在年度的总排名上面会得到一个更漂亮的成绩。哎呀，我们恭喜我们2号陈敏成跟卜思雨，哎呀，又是有个2分打点的一个成绩呢，优胜42.87，我们恭喜陈敏成跟卜思雨。好，现在是我们看到第3队了第3队了，选手进场。我们35号选手龚世泰、许如新，还有我们39号谢承玉、谢承真选手。是龚世泰这组也是在碧潭大赛的时候加入了 PK 赛的一个行列哦。那他这次的舞伴也是新组合。龚世泰我记得他也大概沉寂在快2年还3年的时候，对，没有在总会这边来参与比赛。好，现在换到第2首。紧接着来第3首舞蹈 Drive。哎呦，现在我们的比赛开始渐渐的进入尾声哦。来，今天在最后一个组别，大家选手也真的是拿出所有的 power 哦，来比赛。紧张刺激的时刻又到了。这2队选手也都还是在大学阶段了，高中阶段，但是有这样如此惊人的爆发力，真的是不容易啊。确实，对，你说舞蹈的部分真的是依照年轻而有力，还是天赋？我相信这些都是相辅相成的，对，其实你在整个舞蹈的练习过程是会慢慢进步，然后你会去慢慢的演变，然后会发展出自己的风格。是，那其实看到我们的成人组的8队选手，其实在力度方面跟张力的表现，其实还是比我们其他的年龄层还要来得更好。是。好嘞，完成了他们刚才在竞赛中的一个回放，来，成绩准备出来喽！哎呀！来，恭喜我们的背号35号龚世泰跟许新代表高雄市来获胜。哎呀，我觉得这个成绩哦，这2队其实就差了0.03左右，对的一个百分点，可以啊，可以。好，来，现在大家仔细看画面哦，我们的前4强跟后4强的一个成绩哦。现在正在进行排名。好嘞，目前的前4强的话，是我们目前排名的第一个是标是4号、41号、2号跟4号。那后4强的话呢是3号、35号、39号以及我们28号选手。是。谢谢。背号3号、28号、35号、39号，请进到场中。现在是败部组要进行。让我们最后的选手稍微休息一下。借着我们现场所有观众们的掌声，热情的掌声送给他们。接下来我们要 PK 出败部组的5、6、7、8名。是。8的排名，预练请下。再来第1首斗牛舞。我就觉得在整个后疫情时代哦，所有选手的一个能量的部分哦，都已经是直接在向上的增强了。是的，尤其在后疫情时代，其实我们现在开始国门开放，
其实我们也看到很多的选手有出国去比赛啊，或者是出国进修的部分。是。那其实总会一直鼓励我们的选手能代表国家、代表中华台北出去国外竞争。是。那我们也看到，其实，在近几年，尤其今年的部分，我们看到很多我们单人的优秀精英选手在国外拿到很好的成绩。对，没错。这也变相了 push 了我们整体的整个国家的我们的运动舞蹈的水平。是。其实都相当优秀了，是像其实，在5、6、7、8名其实都旗鼓相当。对，谁输谁赢，其实现在就是要看我们裁判去做个定夺。对，但是我觉得其实在这一组来讲的话，这些选手虽然年纪很轻哦，但是我觉得他们在心理的素质的稳定度其实都相当好。是的，对，表情在整个协调连接性其实都相当好。所以我就也因为如此，而且我也蛮鼓励很多像你有这样的资格或者有这样能力的选手，真的我觉得也欢迎大家都来报名，来加入这个组别来跳看，来比看。可是因为在我们的舞种的规定方面，其实最多只能上报我们两个年龄层的组别。是。所以其实你会看到最多就是我们这个组别会看到是青年的选手。是。因为青年往上有21岁以下，然后才是成人组。所以你如果是在青年以下的选手是不能上报到我们的成人组的，还是有个年龄上面的限制。当然，但我觉得这样还是有同样在跳成人组的选手。是的。对，但他只是，我觉得台湾人就这样，喜欢先观望。对，然后看久了我觉得你观望久看久了之后，原本有勇气都会看到没勇气。对。那其实我们还是鼓励选手可以多出来比赛，就像我们叶老师常常说的，在舞台下站久了，舞台就会是你的。是。那其实还是要多出来比赛，磨练，你才以后有机会可以参加到这样的决赛的赛事。是啊。而且我觉得舞蹈这种东西，运动这种东西，不是瓜棚底下站久就是你的。对，你没有在精进、在努力的话，站久了你还是别人的。是的，是。所以不只是参与比赛，其实你在平常练习还是要加倍的努力，对，然后才有办法去跟上。其实因为每个人都一直在进步，对，那自己进步是不够的，要加倍努力才有。当然，但我觉得其实，在 PK 赛里面哦，有专业的裁判哦，针对每个细节去评分哦，我觉得这比一般不是 PK 赛的时候呢，那个评分的时候更精准。因为我们的 PK 赛是采用 CP、MM、PS、TQ 这4个细项去做评分。对。那其实选手们可以看到这4大项的评分的时候，可以针对裁判认为你比较不好的地方去做一个加强，这样在练舞的时候会更有一个方向性。是。你看像刚找职业拉丁的部分 PK 赛的时候，我真的算是太对舞蹈界太陌生了。里面我只认识陈柏任的选手，对不对？好嘞，成绩出来了。第5名由我们3号李鼎全、黄嘉怡，6号谢承玉、谢承真，7号龚世泰、许如新，8号吴奇宏、林立选手。哎，恭喜！来，那个吴奇宏跟林立其实也是第一次进那个 PK 赛。恭喜我们以上4队选手。是。接下来让我们看我们的1、2、3、4名会奖若谁家。哎呀，这次的赛事很独特哦，我们一次4个都上，1、2、3、4直接上场了。首先看到我们40号蓝玉祥以及刘静选手，充分利用场地哦，来整个做到整个大伸展的一个。我们看到4队选手在同时出场时，他们第一个首先冲出来来第二出现的是我们的曾秉成跟卜思雨。在这个组别来讲，都是高个选手啊。是的。其实我们会发现，其实身高还是在我们的舞蹈上还是一个优势的部分。是。当然，
以过去来讲，我们都有说啊，其实身高高但是有优势，但是因为它是手长脚长，在整体发挥的延伸性上，其实更加困难。是，那其实手长脚长是一个优势，那其实也是一个我们需要去加强的部分，因为协调性跟整体的柔和跟你的整个韵律感，其实在舞蹈当中是最重要的。所以高个的选手其实在这个协调性上面需要下很大的功夫。所以要么就跳得好，要么就是缺点被放大，有点像是双面刃的部分，好难哦。对。但其实我们还是得说，因为手长脚长，在整体的观感上面其实是有加分的哦。因为毕竟我们的舞蹈还是有艺术的成分在，当然，所以你在整体的形态啊，还是各方面，还是会去做一个评分的。是。而且他们整个舞蹈来讲的话，除了基本步之外，其他都还加入自创的舞曲哦。是。我觉得几乎每一件都是原创，都是一件精彩的作品。对。其实我们可以看到这4队，我们在整体的舞曲衔接上面，又比刚刚5、6、7、8名做的更加顺畅。是，所以他们可以马上的去做一个舞曲的衔接。是，而且在整个场地运用上，相当的灵活运用，不会就是东撞西撞啊。是的。所以我觉得也可以刚好趁这个时刻，跟所有选手来讲，其实场地有很大，真的是尽量都散开，不要老是集中在裁判那边。对，裁判本来表示我看不完。其实当你全部都挤在同一个位置的时候，裁判也很难去分辨。现在像我今天的场地比较大的话，也建议选手们，其实你可以四处的透过你的 walk 基本步去游走，让更多的裁判看到你的背后，是比起你都跟大家挤在一起的时候，是更醒目。是，但是当然我相信哦，这也是要长期的训练跟比赛哦，场中的经验哦的积累才可以做得到。是的。好了，还是老话一句哦，鼓励大家都出来了，好不好？来，现在让我们一口气来，直接在场中竞技加计算1、2、3、4名哦。我们的裁判应该现在已经是眼花花、手乱啊，但是也辛苦他们哦，一口气把它评完，真的是眼睛真是看到目不暇接了。紧张刺激的时刻到了，对，究竟1、2、3、4名会奖落谁家？哎呀，这个当然是不开放下注啦。我目前我觉得场中这样表现的话呢，蓝玉祥是第一然后第二的话，我想一下黄博兰对不起，黄博威，很抱歉啊，因为这是臆测。我们讲评，我没办法论出谁1谁2哦，我们还是有裁判在。但是我总是在空档时间，我相信每个人都会有自己的私心，会有自己的判断。第3就陈秉承了啦。其实我们可以看到场中是4位帅哥跟4位美女，而且他们很特别，就是都是衣服都一样。出来了，来恭喜我们背号来44号蓝玉祥刘静，来第2名是背号41号的黄博威跟李佩璇，来第3名是我们背号2号陈子成跟楚思雨，第4名恭喜陈玉荣跟林丽燕。来，并请掌声鼓励。这个我刚才是纯属个人的个人行为，不代表本台立场。对，好，来，既然有成绩出来的话，我们也要进行的是我们的冠军答谢了。